我有一个朋友很想知道这种机场的静音睡眠舱，它的静音程度到底怎么样？就是在里面的声音它会不会传出来？正好今天我们出差来试一下，它是20块可以睡30分钟，这个价格好像比其他机场要便宜啊。我们扫一下，20块，启动。好了，解锁以后呢，需要手动的把门打开，里面有一个垃圾桶，这里有一个电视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小化妆镜，这里有一张沙发，不是一张床，它是可以调节高度。然后进来以后呢，我们把门关上。哎，这个小氛围还可以呀，你们觉得呢？然后这里有一个小桌板，拉开以后可以在这里边看电视边吃泡面。我们看一下这个，有一个电视遥控器，看能调什么？一个都不听使唤。电池被人抠了。真缺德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座椅按摩，怎么一点用都没有？我靠！不是，我是说这些，我这20块花的也太冤了吧？啥也没有，空调啥？这里还有个什么？什么戏？这里可以调节，可以调节我的这个腿托，俯仰啊。我现在基本上是一个完全平躺的状态，还可以，就是有点亮。这个灯怎么关呀？这灯怎么关呀？这也没有关灯的地方啊。哦，这还是触屏的，高科技啊！哦，那这个是什么？哦，阳气，还是触屏的。这个是什么？空调。哦。这么调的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来测一下这个静音舱的隔音程度啊。来，我们把麦先拿出去，看一下我在讲话多大声音，外面能听到。太空舱，听得到吗？外面听到吗？不应该听到吗？所以说，就是大家在这个睡眠舱里，一个人睡可以，2个人我建议你们不用仅此而已。